收纳也相当的简单，收纳一样，转开，拿旋钮转回去，然后桌面拉起来，然后小心不要去夹到自己的手，然后把它倒掉过来，倒转过来，然后支架的部分就是直接向内缩拢，然后放在这边，放合起来，然后利用那个桌面连接器把这个角并起来，这样就完成了，而且相当好携带。去露营还是去工地的时候，其实像这样子带着一张桌子就可以多了很多用途，省去了弯腰下来做切割、捡东西的麻烦。然后再来就是一大张的桌面，夹具的部分。向上缩拢，然后从这边把它拉出来。桌子两侧都会有像这样子的夹具的收纳器，像这样子收上去，然后另外一边也是，收上来。然后这个051这张桌子，它在收纳的时候其实比066更加方便，它需要按下这个。两边同时按压，它桌面就会自己向下滑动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然后在收纳的时候向上推，这样简单的收纳。然后这边也很好提取，去工地工作的时候这样拿走。